会用大地色系帮静茹呢设计两种妆感，色系上我选择比较暖的色调，眼影上以及在腮红上用了一些比较暖色的方式来呈现，最后呢我用金色的眼影在眼头上面一点，有画龙点睛的感觉。第二款所用运用的颜色是大地色，比较偏冷色系的，然后嘴巴我是用一个比较冲突的红。那这样的妆感它比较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就是在皮肤的部分它比较不能够是呈现太多的粉感，各位在夏天不妨可以尝试看看。